最流動，最流動，就如咖啡因作動。睡了但眼部蒙了黑籠，就如石頭懸浮在半空已失蹤。就是這樣快樂睡不醒，覺得激動便流淚，碰上了花蜜便陶醉。活着是為了將活啲淚遊去，害怕孤獨便團聚，怕過於逼結便離去。活着咪為我為誰，年輕啲捧着誰，亦能像威化般乾脆。快活到本日也像活着100萬歲，任何事亦能像青春般千歲。快活到每日第1歲。不要解，就連毛孔都擴大，就似行線環路過熱帶，就如被無限條亂化糾纏活埋。但是這是快樂睡不快，覺得激動便流淚，碰上了花蜜便陶醉。活着是為